Opta 发布了新的英超预测积分榜，其中对利兹联有一个大胆预测，尤其涉及像西汉姆联队这样的竞争对手。此前，利兹联主场0-4不敌阿森纳，目前领先降级区6分。西汉姆联队随后在2-0领先的情况下被切尔西3-2逆转，而诺丁汉森林、水晶宫和托特纳姆热刺在积分榜上仍然紧随利兹联。文章详细列出了 Opta 预测的前6名球队：阿森纳、阿斯顿维拉、曼城、利物浦、切尔西、曼联，但文中并未提供利兹联或其提到的竞争对手的具体预测排名或积分。